FM 联播网，北部 FM 107.7，台北之音广播电台，中部 FM 91.5，中台湾广播电台，南部 FM 90.1，高屏广播电台，宜兰 FM 97.1，中山广播电台，花莲台东 FM 107.7，东台湾广播电台 Hit FM。Boys and girls from around the world, listen up to the station called Hit FM. We got a lot of great music all day, yeah. 只想听音乐。Hey, Miss DJ. 来到今天的 Hey Miss DJ 节目的访问现场，我就是 Miss DJ Elsa。今天呢，很开心再度的碰到品冠。Hello, Elsa， 大家好。品冠好。你知道常常代表着幸福的品冠又带给我们一个幸福的作品了，对不对？这次你又变成了是一个编辑部部长啊，的概念。其实想 我自己也想要整理跟归纳一下关于幸福的点滴。因为过往唱 我也唱很多的幸福的歌，也有唱过很多的悲歌，对，所以我只是想说，那我觉得幸福这两个字跟我还是有点连结的，是，所以我希望说用一个编辑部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我就是一个这个编辑部的主编，然后我们分几个专栏，然后一起来探讨幸福这样子。所以这一次的等于是专辑当中，然后每一首歌曲其实都加上了一个故事在里面，对，然后这个故事其实又来自于不同背景的一些写手啦，就是来贡献他们的关于这样子的一个心情的故事。对，因为刚那个最初的一个概念就是我们其实有点 vintage， 你看我们的整个色调啊，对，包括我的那个服装什么的，其实有点复古。有，因为其实我刚刚一开始拿到的时候，我本来就有一种就是那种杂志的感觉，对对对，就很像是架上的杂志的感觉，那个整个字体啊什么，其实都选得很漂亮。对，那再加上我跟我的企划在讨论的时候，其实我们想说这样，实体 CD 跟杂志这两样东西，就合起来，就是综合起来来做一个。有点像杂志一样的一个 CD， 是，对，好，然后当中这张专辑呢，幸福指南编辑部其实收录的十首的作品，对，但是里面的文字却非常的多，因为它是有很多的不同的心情故事集结在里面的，是，我有很好几个就是像当代乐坛算是在内地之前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一本音乐杂志，所以我找了好几个的里面的写手，他们很多就是那乐评，是来帮我们写的这些故事。为什么把事情搞得这么的复杂啊？不过其实这样子这个作品就相对来讲非常的丰富了。我跟你讲，当然我们就是在想一个事情的时候，那因为如果说单每一首歌你如果用一个单曲的，因为我现在还是很喜欢做完整的专辑，那有个概念性，然后把这个十首歌，我们并不是十首歌凑一凑就弄成一张专辑，我们还是很有概念性的去做这张专辑。对，所以里面的故事啊，其实有些是就是因为主题曲就是幸福指南，然后其余的九首歌就是我们针对每一首歌，都特别请这些写手来帮我们写关于这些歌的故事。好，所以我们现在要听到的歌曲就当然就是刚才品冠有讲的，是这张专辑当中是主要的这样一个精神所在，就是这首幸福指南啊。对，来聊一下这首作品吧。这首歌我是在比较后面的时候才写出来的，虽然通常都会是这样，对不对？一开始已经有幸福指南这个概念，然后我有一些方向这样子，那我大概有一些字眼，那时候已经有幸福自定义，这样的一个关键字，然后曲都还没有，词都还没有，是，对，那我先写好这个曲子，然后就找了一家老师来填这个歌词，然后最主要就是说有几个关键字哦，就是说我要翅膀也要降落伞，然后人生是可以自定义的，是，然后还有一个部分就是原来幸福的指南早就写满手掌，
比如说就是很多人他其实身在福中不知福，或者说 他忘了自己是幸福的，是嗯、哦、对，所以有一种就是好像比如说你真的是摊开来然后看你的掌纹、是不是、哦、诶差不多就是这样子，你的幸福但掌纹当然可能代表着可能你的健康、你的姻缘、你的那个人生的一些线索或者是脉络、那其实很多人就是因为一直追寻着幸福，是当他追寻到那个目标的时候，他又觉得哎，他又没有办法满足，然后又去追寻下一个目标、然后一直不断追寻、然后结果他到头来其实他在追寻的过程他当中他其实没有很开心，但是其实真正就像你讲的，就是那真的是幸福就是自定义的对，对，好，马上来听到这首歌曲，来自于品冠的《幸福指南》。幸福指南，我有独家的选单，想要未来简单。刚才和品冠聊了《幸福指南》这首歌曲、然后这首歌曲的其中的一些关键字其实品冠早就想好了，包括就是幸福自定义这件事情。那你如果知道说幸福其实是自定义的话，有些听起来好像就是很悲伤的概念好像也不会那么的悲伤了。我们现在要听到歌曲是一一一一，很多人会觉得看到这个东西哦，好像是很悲伤，光棍啊，好像想要安抚那些单身的朋友，但是没有、其实这里面的歌词写把单身的朋友写得很快乐，是对，我也是单身的人，我就目前为止我觉得我快乐的时间是占绝大部分的，就是很自由啊、真的是真的，我身边也有很多单身的人，是他们其实很享受单身的生活的，是、不过现在就是品冠真的是家庭美满，对不对，所以你也在用一种不同的方式来诠释幸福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在我觉得幸福感呢、有时候是一种瞬间的感觉、就是当然你说大家传统的定义会觉得说啊、好像是生活家庭然后有儿有女、好像看起来不错、对，那但是有时候我们也觉得比如说一一这首歌我自己也是很有感的、我自己也是很向往我自己能够独处的时光，是，对啊，比方说、像我最近在带小孩，就每个暑假，尤其他们现在一个五岁一个六岁，就开始得要带他们去，你暑假要帮他们想节目、要想要去哪里玩，想要有些亲子游，是，那然后我就有时候我会跟我太太讲说有时候真的还蛮怀念就没有两个小那、个没有两个小家伙在的时候，是对、所以因为也有很多就已婚的人他们可能会特别想说哇我多久没有跟我的老公一起去看一部电影、对很多这样、但是你到了小孩慢慢大了以后到时候也有他们得要让你烦恼的事情，是，对，所以你有些人真的是结了婚之后就是可能就再也没有机会跟他的另外一半去看电影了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用一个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待一个人能够做的事情对，刚才你讲到就是要带小孩去就是帮他们在暑假的时候想节目啊我觉得其实跟着小孩在去参加什么夏令营啊，或者参加一些不同的什么工作营啊，怎么怎么、其实都还蛮有趣的。你最近你这一次帮小孩想到了什么有趣的事儿来玩玩呢？我最近其实就是因为他们刚开始放暑假的时候，刚好我上礼拜还有一点点时间，因为最近其实通告也蛮忙碌的。我之前在因为我北京上海只是先开始宣传然后前一阵子还在北京还有一场那个限定的演唱会为了那个演唱会其实也花了蛮多时间筹备的，然后刚好因为我们有帮他们在台北安排暑期辅导 OK 暑期辅导，然后有很多的一些安排这样子，那刚好有一段时间有一个礼拜是我就特别空出这个时间，我就跟我的宣传团队讲说你不要排通告好了、让我可以好好带他们出去玩一下，我们去东京迪士尼、对，然后哇以前跟我老婆可能在还没有结婚之前我们去迪士尼最多三个小时对，现在带小孩是够了，现在是十个小时起跳的，是，哇，对，真的，而且旁边有一堆就是跟你一样的爸爸妈妈，对不对，有些人还是推着娃娃车，
去东京迪士尼一起玩的、哦、对, 对, 那种对那种一二岁的有一二岁的那种有好有不是有好有坏的有累有是 一两岁那种因为他其实老实说去迪士尼还不太懂对、哦、但是不过他可能感染了一种欢乐的气氛对、就是、从小就父母如果像沉浸在里面我们这种父母的话就是如果带一二岁的话就最好他一直睡觉在娃身上不要哭闹就好了这样到了五六岁的时候他精力非常的旺盛所以十个小时起跳是什么概念就是像我儿子什么概念开始了是那种体力是他做一个 ride 一个云霄飞车是他可以不停的可以他觉得哇很好玩他就不停的在排队然后你得要跟着他排那虽然现在迪士尼有那种fast pass 就是快速的那个券对但觉得哇就是你要跟着人家几月暑假特别多人十小时、okay. 腿都软了好啦不过五岁我觉得坐个十次的云霄飞车差不多了啦对差不多是这样子的一个岁次数的年纪了这样子、不止十次哦我觉得十个小时不止十次 OK 好的好了好了 我觉得是越来越大的精力会越来越旺盛就是恭喜品冠了谢谢所以 我也想讲的就是其实幸福不只是大家认定的只有家庭生活才能够让你很幸福是所以像我的企划他就是一个崇尚就是单身自由的一个人他说他绝对不会结婚是然后觉得比如说他每次他哇他一个人去旅行的时候他觉得哇如果多一个人在那边他觉得他一定会跟他意见会不一样一定有冲突是然后会觉得很多他没有办法按照自己想要的那个步伐走对可是其实这样子也有另外一种的幸福他可能就没有这个机会可以经历到了对不对不过这个看人没错有些人是没有办法一个人连一个人吃饭都没办法的好那我们要来听到这首歌曲来自于你知道这个品冠其实要讲那个云霄飞车坐了好几次然后明明就是很累可是我看到他的眼睛在回忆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是还是洋溢的幸福的感觉的真的吗是的我眼神中有幸福的感觉有好马上来听到这首歌曲来自于品冠的一一一一一旦认真就心无旁骛一回到家就钻进荧幕非诚勿扰非欢是笑单身狗过得比谁都骄傲一下决定就义无反顾一个结果心里自有数自由多一点烦恼少一点一个人生活百分百幸福来到了 Hey Miss DJ 节目的第二个小时继续和品冠来聊他的幸福指南编辑部这张专辑当中刚才其实品冠讲说其实你分了三大个主题对不对、哦、可以帮我们复习一下第一个主题就是当幸福来敲门叩叩叩就是光当幸福来敲门其实就是一个你其实幸福已经在你面前了就是看你要不要开门而已对、哦、所以这个主题我们有三首歌都是比较轻快的就像我们现在播的这个你愿不愿意像珍珠奶茶是像还有一首歌叫 My Love 是也就是这类的都是我们这次设定其实我希望说在包括曲风上面有一半是比较节奏感的歌开心一点的然后另外一半就是比较 sad 一点的比较悲伤一点的情歌 OK OK 对所以它主要是用旋律有点像是这种这个歌曲要带给你那样的一个情绪来分的就对了对对对然后这个就是你愿不愿意这首歌就是满满的土味情话是非常什么意思、啊、非常肉麻甚至有点恶心的一些歌词我们特别跟写词的这个老师说的我就是要一个土味情话是对对因为其实我觉得像这样的歌曲永远都有它的必要性的存在因为一定你想想看就是一定会有一个害羞的男生或者害羞的女生、哦、有些话他可能没有办法直接讲他就会说 啊我唱一首歌给你听好不好对对对对不对甚至因为现在有时候蛮流行的那种很有点恶心的那种比如说啊我今天
坐飞机过海关的时候，是就是 我就一直过不了，是因为我心里面装着一个你，对对 对类似这种，有完全就是波特王那种，那个啊，对对对对，那样子的那种。 OK OK， 好，马上来听到这首歌曲。哦，恶心哦，也许你心中有一些话，或者是你这个话已经到嘴边讲不出来，那就唱这首歌。对，嗯嗯，让很直白的一首歌，对，来帮你敲敲这个门就对了。是是是，来听到这首歌曲，来自品冠的《你愿不愿意》。遇见你是命中的注定，也是上天安排的指引。现在我想要一样东西，那就是你的唯一。爱看你出糗的表情，爱你脾气和任性，你说的我都在意，我对你无法抗拒。好，从你愿不愿意呢来撩一下妹了以后呢，品冠说我这样子把这两首歌接在一起，他说他快吐了，对不对？哎，不过谢谢品冠，因为这次你的宣传，然后这个珍珠奶茶，哦，我们也是我们的电台的人吃得很开心，很开心，哦，谢谢，是是是是。然后为了这一个珍珠奶茶，其实你也去当了店员，一日店长，一日店长。但可是要先从这个怎么样调配，怎么样做开始，我会做，啊，对不对？我知道，我是当着的老板做的，是是是，老板面前做的，是是是。但你学了多久？很快啊，就是，对，很快。对，好好好，我对那种手摇杯有点天分。手摇饮料，我对手摇杯有天分，讲出来好像多么的了不起。我对手摇杯有天分，好好好。那有没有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东西是有点打破你的既定的一个印象的？比如说什么半糖、微糖、全糖的这个东西，你搞清楚了吗？清楚，对，很清楚。它是等于几个方糖这件事，你也搞清楚了吗？还是其实没有关系？它没有方糖，它就是糖。我懂，就是直接倒进去。那半糖最好了。是，对你来讲，半糖少冰最好。半糖少冰，就是你自己的一个完美的比例在里面。我想应该也是吧。我吗？对，我可能是属于微糖吧，或者是尽量不喜欢太冰的。你刚才说要把它，对，我都把它先放着，放到大概室温。对，所以我不会加冰。然后我通常会想说，如果里面有什么珍珠啊，像我吃到的是那个红豆哇，那个荤桂的那个版本，我想他们应该那个荤桂应该也有调一些甜味在里面吧。有，那我可能就会选择不要加糖。哦，那是对的。我是这种人。对，为什么这是对的？没有关系啊，每个人的那个喜欢的喜好其实甜度可以自定义啊。对对啊，幸福自定义，甜度自定义。对啊，太好，你太会推销。冰度也可以自定义，都可以都。好会兜啊，超会兜的，超会兜。好，我们马上来听到这首歌曲，就是让那个因为幸福指数快要破表，就是品冠觉得快要吐的这首《珍珠奶茶》。你是我认定的甜度，平淡日子半糖也满足。你是我的珍珠，在我掌心捧住，为你心动片刻不由自主，把幸运封住，想象世界里彼此照顾。刚刚好的浓度，再加一点呵护，做你独一无二的甜蜜专属。最近会常听到品冠这首《最佳前任》，但是其实这首歌曲就听起来，哇，暖男哦，怎么样？结果没有，其实你仔细看一下那个文字哦，这个暖男很真实，这个暖男有点黑，对啊，对，不能一直甜嘛，是哈，还是得要有一种真实的一个心理状态，嗯，也许不是我现在的心理状态，是，对，但是因为我觉得每个人面对前任哦，一定都会有一些可能放不下的部分，嗯，对，或者也许可能还没有。他还没有得到一个解答，对，然后他还没有得到解答的时候，但有一天他接到他的前任的喜帖，他如果真要去赴约的话，那会是怎么样的心情？所以我们当初写这个歌的时候，我就是告诉写词的陈信言老师，就是我要这种感觉，有点腹黑没关系，你词写的狠一点也 OK， 对，他这个写的还蛮狠的，写很狠的，对不对？对，你有想过说你有些歌曲的那个情境的设定，然后你有去想过说，如果是你在那个情境的话，你真的会怎么做吗？我在那个情境里面，比如说你现在真的拿到了一个喜帖，然后是一个让你觉得有一点，就是还放不太下的。以我过往的口碑跟。以我过往的口碑，就是我前任不会这样为难我，哦，对，
然后我也不会为难他们，这样子。哇，这么那如果真的真的，如果有一天接到前任的喜帖的话，那一定就是大家都已经可以变朋友了，嗯，或者是可能各自嫁娶，然后各自的另外一半也都认识对方的另外一半，等于算是有点已经情势明朗，也把话讲开了，这样子一个状态嘛，啊对啊，对啊，对对对。但我觉得不多。嗯，因为另外你要考虑到另外一半会不会介意，哦，是，对啊，所以就变成从两个人的事情变成四个人的事情。对啊，如果四个人都可以这样坐下来，所谓的 double date， 对，哦，哇，坐一桌，我们所谓的 double date 是情侣跟情侣的，是是是是，一起吃饭，这样一起。我没有想歪，你不用特别的特别解释什么，哎，对对，哎，哎呀，这个很有想象空间。然后，如果就是你的前任啊，哦，哇，很妙。如果是男方的前任跟女方的前任，哎，哦，又全部在一起，这样哇，那很复杂，超复杂的。对，我这个更没有这么复杂了。是是是 是，大概就只有就是，嗯，半糖微糖这样子的复杂程度而已啦。我们不要让它太复杂。对，因为我这个歌刚好，嗯，刚好我们前面有一些比较甜的歌，我想说，我写完这个歌之后，我觉得，哦，我想要设定这首歌是有一点可以抒发情绪的。是是是，嗯，对。那你觉得你接下来的你的作品的走向会开始往一些比较黑暗的东西再继续挖下去？我觉得黑暗是，你有开始对于这种腹黑的这种世界感觉到着迷了吗？我自己觉得唱得很过瘾，然后拍 MV 也呈现的还蛮到位的，是不是，是不是，对不对，对对对，大家可以看一下，要不要继续挖继续挖，哦，要看 MV， 这个歌可以看一下 MV，哦，有一些，哦，好好，有一些比较激烈的画面，是，对对，不，但不是我演的激烈的画面了，哦，对，也有一些，好了，哦，然后我觉得 没有不可以，啊，是是是，对啊，我自己是很喜欢就是不尝试不一样的东西，嗯嗯嗯，但是因为，比方说刚刚我们讲那个一一一那个歌，嗯嗯，我妹是单身的，嗯，然后她第一次听，哇，她觉得完全写中她的心情，但是她觉得哥你唱没什么说服力，她觉得你是一个，看起来婚姻很美满的一个人，你唱一个一一一一的歌，她觉得，说服力不够，那我就反驳他，我想说为什么，我是一个诠释歌曲的歌手，对，啊，那我只能够唱幸福的歌吗，对啊，好了，不会啦，因为我觉得是因为你妹可能就是太了解你，然后比如说她在听歌的时候，她真的就把你整个品冠我哥这样的一个角色放到这个歌曲里面，她就投射，哦，听到这个她就看到我脸在那边，她就觉得没办法接受。但我们其实就是觉得就是品冠其实就是我们的心情的一个诉说的一个歌手，嗯，这样的一个位置在，对，没错没错，我觉得希望大家听这个歌的时候其实可以不用管是我唱的了，是，你就好好听这些歌词，我想可能比较能够进入你们的那个世界里面，好，我们常听到这首歌曲就是听起来其实很痛快的这首最佳前任，我应该冠冕，我能忍住不分，还能够笑着赞可人儿和他天造地设，最佳前任，哪有借口怀恨，论一个伤心人，我演得入木三分。继续和品冠聊他的最新作品呢，这一次呢推出的不只是一张音乐专辑呢，事实上也透过了这张专辑的每一首歌曲有搭配着这个文字，是在里面，嗯，好，所以呢这张就作品就是叫做幸福指南编辑部，嗯，我们大概就是要访问到部长品冠了啦，好，嗯，好，那我们刚才有听到了一讲的是比较是属于一个单身的幸福美学，那我们现在要来到的是，哎，就是我觉得还蛮痛苦的，也算是一个单身的状态，可是这个状态是你的心其实已经在别的地方了，别人的身上，就是暗恋美学，这个主题我们是因为我们分三大类嘛，是一个当幸福来敲门，一个是幸福比赛，一个是幸福自定义，刚刚一的是算是幸福自定义，是，像比如说珍珠奶茶那种算 是当幸福来敲门，那这首歌呢就是有点自虐的，它是放在幸福的比赛，幸福比赛就是
就是幸福的另外一面嘛，嗯，对啊，嗯嗯嗯嗯，然后这个有点自虐性的幸福，哦，对你，他暗恋这个人，然后他也没有对跟对方表白，嗯，哦，但是他就一直沉浸在这个暗恋的状态里面，虽然，所以你的设定是他沉浸在里面很开心这样子，他虽然我们看起来很虐心的一个很虐啊，而且这个 melody 本身也是有点虐的，但是他是 我设定这个 第一人称，嗯，他是很享受在其中的，哦，所以叫做美学，暗恋美学，是是是，对。那也有人就是那种就是越虐越快乐，这样子也是一种美学啊，哦，对不对？是啊是啊，他自己都不开心，他觉得不开心，我这怎么会这样子？对，然后他可能觉得他自己觉得自己很凄美，对对，很凄美。越虐他越觉得凄美。这个跟你的爱情观，大概这个他曾经会是你的爱情观之一吗？就是，啊，我可以暗恋，其实有点久远了。其实我觉得，其实我觉得那种刚开始谈恋爱的时候，嗯，那种初恋的感觉，嗯，就是会让你怦然心动的那种感觉，嗯，其实你会觉得就保持这样子，哦，对，我曾经可能比如十六七岁的时候喜欢隔壁班的跳芭蕾舞的女孩的时候，你会觉得哇，每天看到她就很开心，嗯，然后你不一定要跟她说，哦，对，但这种就是自己沉浸在那种想象里面，状态里面，对，你为我跳舞的这样子感觉。然后如果哎，大家给你回眸一眼看了，你会觉得哇，你可以开心一整天，都对对对，今天都值得了。对，然后如果有一天哎，他可能完全不理你的话，你可能在家里会很忧郁，很难过。哎，但也是蛮凄美的。对对对，所以你也有这样的一个阶段。那个我不知道多少年前了。OK，十七岁，哦，不用算了。对，好。所以就是在讲，有些人会是这样的，嗯，对，有些人就是喜欢一个人，他一直不会说的。对对对，嗯，好，马上来听到这首歌曲哦。也许你就是一个这个幸福 B side 要来描述的这样子一个爱情观的人，嗯，来听这首《暗恋美学》。想要被你去拒绝暗恋的美学，更不在乎所有风险，你视而不见。来到和品冠聊他的最新作品《幸福指南》编辑部的最后一个阶段了。嗯，你当时手边如果会拿到这一个实体的作品的时候呢？哦，我真的觉得这个作品真的很棒，就是很有一个杂志的感觉。谢谢。啊，前面的其实书腰下面就会有一些页数，就是整个歌曲啊，然后里面大概这个页数大概也放到里面，嗯，真的就是一本很精致的杂志的感觉，里面的图片的这个整个色泽啊，跟我要再次讲，就是那个字体的挑选真的是也是我很喜欢的那种。对，谢谢，就都放在里面，非常非常用心的一个作品。对，再次跟大家那个强调一下，就是这个非常非常值得收藏的一张专辑啊。对，有点老王卖瓜，但是确实是因为我们还特别准备了一个那个塑胶的套，是塑胶套，哦，然后你套起来，对对对，如果真的要收藏的话，嗯，也是非常方便的收藏的。对，注意还有一些插画在里面。对对对，哦，这次不卖瓜，我们卖书，卖音乐。对对，在里面。哦，然后，哎，所以也随着这样子的一个作品，其实你有去特别的去了解一些，比如说什么排版啊、编辑啊、什么印刷啊等等的这样子的。还是就是我们原来交给你的团队，我当然交给我的企划去做这些排版跟设计。是，我们。台版哦，台湾版本其实是有选择比较厚的纸哦，可以，对，纸张上面整个质感是不一样的。这个颜色的这个挑选还有这个纸的这个感觉，对，就是很棒，就是一本很棒的，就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我建议大家，如果说你有买实体的话，可以就边播放这个 CD， 然后可以看看里面的故事，对，可能可以更进去这些歌里面。对，好，那我们现在要听到的歌曲呢，就是马来西亚的歌手，比例非常的高，对对对，对，就是对一个马来西亚歌曲，词曲也是马来西亚的一个创作人写的，是，然后这次也特别找来了尤长靖，尤长靖啊，一起来合作。尤长靖也是马来西亚的歌手，是、嗯，所以再次的就是跟男生的合作，对对不对？算是久违的在跟男生的这个合作哦，有一阵子了，好久了，所以你们是面对面的唱吗？还是就是你在这边，我们两个都在录音室里面唱？对，我们先
先唱很多合唱重叠的部分唱，是然后前面那些比较单独比较多个别唱的部分再单独个别进去录音室唱，嗯对嗯，所以也有个别唱也有一起唱，是以前合唱的很多歌哦，几乎都是分开录的，对，甚至都没有同一个时间在录音室里面。所以其实我觉得有没有见到面，然后那个是不是一个当面的交流，其实我觉得会有不同的化学反应。老实说，可能听众不一定听得出来。嗯，我以前在无印良品时期，很多我跟光良合唱的歌，其实都是分开录的，分开的，呵呵呵对，就是甚至分开不同天录的，是，对，所以没有一定，我觉得看个人的习惯，对，或者是看这个歌曲的属性的属性，但因为因为那天我们就有刚好安排到，三个人都有各自的行程，刘长靖他也很忙，是，然后因为这首歌找石头制作的，五月天石头制作的，刚好他就有那天有空，这样子，三月底我记得那天就是我们都在大鸡腿，录音，是，对，然后录的蛮快的，其实比想象中的快 ，OK， 对，好，可能是那个，我觉得大鸡腿那个可能就是有一个很音乐很浓厚的一个氛围在，有，所以。本来定了大概八个小时的时间吧，对啊，配唱占了两三个小时，然后另外五个小时就是喝 whisky， 我想吃肯鸡腿啊 ，whisky 啊，然后一些台湾小吃全部都丢进来了，对不对？对哇 ，OK， 好，那我们最后就来听到这首歌曲，觉得非常的痛快的一首歌曲，对不对？是，投其所好，投其所好是自己的己哦。对，好，那非常的谢谢品冠这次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好，再次的给我们定义了不同的程度、不同的面向的一个幸福。谢谢。好，那不晓得下一次，品冠是不是还是会代表幸福，还是要代表他已经渐渐开始觉得有兴趣，好像也可以好好的挖掘的，就是比较腹黑啊、黑暗的一面的，好，我们就期待一下了。好了，非常谢谢品冠，谢谢 Elsa， 下次见，拜拜。谢谢，拜拜。一只厌世的猫正在寻找依靠，人生是种消耗，像停不了的秒表，明日而预告预测不了。